Hello，朋友们，新年好！今天拿到的第一个快递，这个是 AMD 的一个 RX580的显卡，这个显卡是年前一个客户说是从小黄鱼上收来的，具体故障现象说是花屏无法开机。那这种呢，我们先通电先试一下。这个显卡通电之后，并没有看到有花屏的现象，是直接不认卡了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诊断卡的代码应该是一个亮机代码了。还有这个键盘的大小显，我们可以看到是已经可以正常切换，但是屏幕呢并没有任何显示。这是我们现在目前所测到的这个状况，就是黑屏无显示的，不认卡。那这种我们先量一下供电，看正不正常。这个显卡的散热器拿掉之后，发现这个核心已经被加焊过了。核心被加焊过的这个显存和这个显存应该是也加焊过，其他的显存下面倒没有看到有周焊剂的痕迹，就这两颗显存有周焊剂，还有这个核心。那这种有可能之前是花屏，加焊了核心，加焊不亮了，还是怎么回事？我们先量一下供电，看供电有没有。如果供电正常的话，像这种，那我们就只能直接拆核心重指出了，因为像这种也不知道加焊多少次了，再加焊估计也是没有任何变化的。我们先来量一下这个显卡上的电压，这边是一个0.9伏的有，我们再看一下核心的，核心的0.89伏也有，这边是显存的1.5伏也有。这个显卡的背面还有一个，这个应该是一个1.8的，这个1.8伏也有，这个显卡的供电都是正常的，那这种我们只能先拆核心看了。这个显卡的核心拆掉之后，发现下面有好多线都是通过飞线飞上去的。这个卡原先的故障应该是被摔坏的，这边这一排的点都是通过那种气泡线给飞上去的。还有这边这个角落有3、4个角也是通过线飞上去的，下面原先是断线的。那这种还不知道能不能修好，那我们先等会把它清理干净，看看还有没有其他地方断线的，我们再给它装回去试一下。这个卡清理干净之后，这边又重新给它补了3个点，这边又重新补了2颗。现在呢，我们把它装回去再试一下。OK 了，成功点亮，我们可以看到现在已成功的进入系统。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卢大师能跑多少分？跑了187000分。那我们再等会再测一下其他性能。3D 测试也顺利跑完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要结束了，感谢朋友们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